可能田馥甄自己也没想到，当年让他最出圈的不是自己的歌，而是和两位天王的绯闻恋情。周杰伦为讨田馥甄欢心，不仅为他写歌，而且还把他的名字以藏头诗的方式写进了自己创作的歌词里。林俊杰苦追田馥甄多年，甚至几度在演唱会上当众求爱，始终没能一亲芳泽。放眼圈内能让两位台湾天王争风吃醋的，恐怕也只有田馥甄了。那么田馥甄到底有多大魅力，可以让双坠都忍不住放下身段去追求？多年以来他不交男友，真的是因为喜欢女人而非男人的缘故吗？1983年3月30日，田馥甄出生在台湾新竹市。小时候的他家境还算优越，父亲身为公务员，早出晚归，母亲则在家相夫教子。田家除了田馥甄这个女儿之外，还有一个男孩，是田馥甄的哥哥，兄妹两人年龄相差好几岁，可爱乖巧的田馥甄成为了全家人的宠儿。虽然田馥甄不是天选开局，也不是什么白富美，但她可以说是在和睦幸福的家庭中长大，得到父母和哥哥的用心宠爱与呵护。受到全家人宠爱的田馥甄，非但没有养成骄纵任性的性格，反倒很乖巧懂事，而且成绩优异，经常名列前茅。念书的时候，田馥甄因为外形可爱出众，身边不乏追求者，同龄的女生情窦初开，谈起了甜甜的初恋。可唯独田馥甄对这些情情爱爱的事情毫不在意，她关心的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唱歌。1999年，16岁的田馥甄听闻某个电视台在举办唱歌比赛，她抱着试试的心理去了。结果在残酷舞台歌唱比赛上获得了名次，还拿了10000元奖金。在那个时候的台湾，当明星非常吃香，而且田馥甄在唱歌方面也颇有天赋。尽管家人不太同意他进圈，但是热爱音乐的田馥甄依然选择进入这行发展。2000年，才17岁的田馥甄瞒着家人参加了宇宙2000实力美少女选拔，没想到一出手就是王炸。赛后因为发挥的不错，华研唱片决定签下田馥甄。就这样，田馥甄开始了闯圈之旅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当年台湾非常流行女子团体组合，与田馥甄同期进入花眼唱片公司的还有任嘉萱和陈嘉桦。公司特意为三人弄了个组合，取名为 She， 任嘉萱 Selina， 田馥甄 Hebe， 陈嘉桦 Ella， 以此捧三人出道。当时因为三人年龄的问题还在读高中，所以只有闲暇时间才能去录制歌曲。2002年，短短一年时间，She组合发布首张专辑《女生宿舍》，这张专辑也预示着他们的正式出道。出道之后，She在随后的时间里名气越来越大，也被更多的人所知道有这么一个女子歌手组合。因为外形和唱功的关系，任嘉萱和陈嘉桦反而是组合中最火的存在，而乖乖女田馥甄则不温不火，更像是三人中的小透明。有人说他太古文艺，性格冷淡，让人捉摸不透，也有人说他没什么特色，没有陈嘉桦那么有个性，也不如任嘉萱长得漂亮。虽说田馥甄的路人缘一般，但对他有好感的明星倒是不少，这其中就包括天王周杰伦。在遇到周杰伦之前，田馥甄一共谈过2段感情，2次都是圈外人。和2位圈外男友分手的理由也很简单，一次是异地恋，因聚少离多感情变淡，还有一次是理念和性格不合，最终渐行渐远。这2次的恋爱并没有给田馥甄带来什么幸福感，相反让她产生了一丝对男性的抵触心理。2006年3月，事业如日中天的周杰伦被记者拍到和田馥甄同逛伦敦，此事一经爆出，立刻就引发了外界的种种猜想。要知道当时周杰伦的女友是美女主持人侯佩岑，两人相恋的事情在圈内几乎是公开的秘密，而侯佩岑本人也是周杰伦唯一承认过的正牌女友。周杰伦和侯佩岑的关系还没有被众人琢磨透，这半路又杀出来一个田馥甄，不禁令人遐想万分。周杰伦和田馥甄在伦敦街头行为亲密，像极了情侣在约会。后有知情人士透露，田馥甄去英国是游学，而他前脚才刚到英国，周杰伦后脚就到了。两人的绯闻传得沸沸扬扬，周杰伦和田馥甄就像串通好了一样，不承认也不否认。有意思的是，两人绯闻如日中天的时候，周杰伦还找了田馥甄来当自己新歌退后的女主角，貌似他十分在意田馥甄的一举一动。如果说这还不能证明什么的话，那同年7月She的演唱会，周杰伦的所作所为更有说服力。当时档期已经排到3年后的周杰伦，仍然为了田馥甄参加了She的演唱会。在上海的时候，他面对前2人的父母都毕恭毕敬。
但是面对田馥甄的父亲时，大气都不敢出一个，那种紧张的感觉像极了女婿见老丈人一样。身旁陈嘉桦的父亲还特意让他去拜见田馥甄的父亲，这种寓意自然也不言而喻。也是在这场演唱会上，潘玮柏还因牵手田馥甄被陈嘉桦怒骂到你牵田馥甄手，周杰伦很不爽。这一系列的操作下来，两人再谈恋爱似乎是铁板钉钉的事实，就差没官宣了。同年9月，周杰伦发布新歌《白色风车》，他在歌曲中头次把田馥甄的名字写进歌里，可想而知两人之间的恋情。甜甜的海水，复杂的眼泪，真实的感觉，只能说懂得都懂。田馥甄为了回应周杰伦，也写了一首歌来对应周董的《白色风车》，这首歌正是说你爱我。一个是如日中天的才子，一个是气质型才女，又都喜欢唱歌，各方面都还算匹配，本以为两人能强强联合多甜蜜几年，没想到这段恋情并没有维持多久就结束了。至于田馥甄是怎么和周杰伦分手的，外界传言他卷入了侯佩岑和周杰伦的恋情，被骂得不轻。更重要的一点是，坊间传闻其实田馥甄一开始就没打算和周杰伦谈恋爱，天王只是他利用的一个棋子。因为一直以来田馥甄看中的都不是周董，而是周董身边的女助理钟若涵，可能是被田馥甄伤得太深，也可能明白自己只是他利用的工具人。分手后，周杰伦和田馥甄一度变成了老死不相合作的状态。在一场活动中，据说有投资人出50万邀请周杰伦和田馥甄同台演出，结果被周杰伦直接拒绝。16年前的50万有多值钱？除了北上广之外，任何一个城市都可以买一套房。即使是开出这样的天价，周董依然拒绝了，只因为他不想再和田馥甄这个旧爱合作。或许这就是传说中的爱得越深，伤得越重。如果告诉你田馥甄真的是双性恋，你会相信吗？时间回到2006年，那时候的周杰伦为了追求田馥甄，不惜为他写歌，还把身边人逐个安排田馥甄认识，带他融入自己的圈子。当田馥甄第一眼看到周杰伦的女助理钟若涵后，就深深被他吸引了。田馥甄和钟若涵可以说是一见如故，除了工作时间外，两人下了班也会腻在一起，出入彼此住所，还被传出同居的消息。有媒体拍到过田馥甄和钟若涵一起同穿情侣服逛街，看上去不是像闺蜜的那种，而是像极了恋人，甚至在约会的时候，钟若涵还会细心给田馥甄盛汤。也许正是因为钟若涵的存在，田馥甄才最终放弃了周杰伦。2013年，田馥甄还被记者拍到和钟若涵一起看千万豪宅，当被问及最近有没有谈恋爱的时候，田馥甄表示确实有。虽然田馥甄没有说出和谁在谈，但按照这个架势，那肯定非钟若涵莫属了。田馥甄和女助理的同性恋情越传越勇，甚至有网友调侃称，要不是因为女助理的出现，如今的天王嫂可能就是田馥甄而非昆凌了。虽然田馥甄狠狠地甩了周杰伦，但她的桃花运似乎一直很好，除了女桃花旺盛之外，她的男桃花也不差，有不少男星都对她情有独钟，其中最痴情的要数林俊杰了。林俊杰到底有多喜欢田馥甄？2004年，林俊杰因为一首《江南》火遍大江南北，当记者问他是否有心仪对象时，他直接回答田馥甄。当年还留着非主流发型的林俊杰，面对甜美可爱的田馥甄，自然是把持不住。倘若田馥甄是因为林俊杰非主流才拒绝他，那10年后的林俊杰已然化身翩翩公子，他为何还不接受？2013年，林俊杰在台北演唱会上特意邀请蔡依林助阵，对方突然问他会邀请谁当特约嘉宾的时候，林俊杰直接说出田馥甄的名字。林俊杰不仅突然到台下拿着豆浆油条为田馥甄演唱这首豆浆油条，而且还邀请他上台一起坐在秋千上摇着。每次演唱会，林俊杰首先想到的就是田馥甄，也不止一次当众对自己女神示爱，然而多年以来都没能得到田馥甄的回应。可能是嫌弃林俊杰的私生活太乱，又或许是自己早就心有所属，田馥甄一直在拒绝林俊杰的追求。林俊杰也曾追求过众多女星，嫩模他的小师妹金莎就曾和他在一起过，花心是他的代名词，但他对田馥甄的感情也是真的，毕竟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。尽管林俊杰一直表白田馥甄，可他却没有一丝高兴，后来因为是一组合的解散，田馥甄也不得不单飞。事业还未解散之前，田馥甄说不上发展的有多好，
但组合解散之后，单飞的田馥甄似乎像开了挂一样扶摇直上，把昔日两位好姐妹甩在了后面。尤其是前几年的一首小幸运，让她从谷底回归巅峰。如今已经39岁的田馥甄早就和女助理道掰了，保持着单身的她在圈内有着大把人追求，可她却无欲无求，对那些追求者一点兴趣也没有。不知是田馥甄到底是在等自己的真爱，还是说偷偷在和女性友人谈恋爱，我们不得而知。可以肯定的是，众人对她的情感归宿非常好奇，田馥甄究竟花落谁家，会不会宣布出柜，咱们就拭目以待吧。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是权力者游戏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